所以你昨天跟我不高兴，只是因为那个。哪个？怎么？连自己前男友名字都记不住了？他不是我前男友，不是，真不是。他真的不是我前男友，骗人是小狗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你干嘛去？再给你找点好吃的。林阳，你有没有创意？永远只有这一招。做梦了？你怎么知道？看你笑来着。我居然都梦到你在河西的小公寓。那个公寓退租了，下次再去，只有住酒店了。哦。其实，你在那边最自由，是不是？昨天看你进茶的时候，感觉都不是你了。其实，在那边也不是我。当初出国留学，是因为觉得工作无聊，没什么追求，想着再读几年书，能把眼界打开一些。其实我一直想打比赛，只不过过不了自尊心那关，就一直让自己飘着。好了，该起床了。不要，你再抱着我。弟妹，少见啊。要不你们先聊，我楼下等你。拜拜。自己追回来的呀？你小子开窍挺快啊。我的事少打听。要送他。你小子没良心，亏我相亲完一刻都没戏就把你车给开回来了。钥匙。新车第一趟就送女朋友，好兆头啊。谢了。对了，相亲怎么样？正好想跟你说，你还是等我回来再说吧。我要先送他，等我回来啊。几点回来？7、8个小时吧，来回。半夜2点，早点回来上课。没时间听还问什么问？嫂子，哎，我刚看那边，你们这真挺大的。是啊，比当初地下室的那个大多了。你去过北城没有？就是我训练的地方。我觉得这加起来比北城还能大一点呢。没，跟杨哥一回来就整天在这待着，杨哥没说带我去，我也不敢问。辛苦你了，有机会我带你去北城逛逛呗。行。杨哥，走了。行，走，再见。走了。
新车啊？都不认识路了吧？和过去变化还挺大。有导航。那我祝你这次回来，直接一站登顶。接你接。但还是要小心哦，有我哥和江阳在。都是老对手了，怕什么？我回个消息。现在几点？天都黑了。哎，好像是玲玲姐，她也刚到。你跟我说的，你跟我说让我给你送东西，你在训练，电话不接，你有理啊？我觉得你们东兴城的人感情都好好呀，像亲兄弟姐妹一样。像我们北城，完全就是俱乐部式的管理，优胜劣汰，学员式，教练也是。我也想说，今天你能不能道个歉啊？你说，结婚以后是不是吵架会很多呀？我有一个嫂子，她坐月子的时候呢，正好赶上我放寒假，所以那会儿我就老在他们家待着。那个时候我每天看他们从谁换尿布，奶粉吃什么，一直吵到嫂子以后是不是要出去工作。我这个嫂子经济独立，人也独立，所以在月子里就把离婚协议书写好了，抱着孩子就走了。我们家也是，小时候听我姐说，我妈妈跟她前夫老是吵架，所以我就觉得结婚特别可怕。每个人都不一样。可是你说，为什么一定要结婚呢？如果一直不结婚，感情好的话就在一起，感情不好，结婚也没有意义，是不是？你想过这个问题吗？想过。我的话，只要是你就好。而且不是说过了吗？按照你的节奏来，我来迁就你。总教练，来了，家里有点事儿，来晚了。小东啊，送他们俱乐部的9球选手过来的，不放心，跟我聊了一会儿。哎，你俩不认识吗？交流交流啊。这次林依林是女子9球的负责人。听说了。你们北城的人我都熟，有什么事让他们直接找我吧。好，那我先走了，一会儿开会。去吧。哎，你跟他熟啊？从小就认识，还不放心啊？他有经验又负责，交给他做就好了。放心。那我先走了，我也去开会。您别客气，下次我再来。好，再见啊。嗯。
江阳车牌号多少？喂，怎么了，六哥？你碰到江阳了？我好像在训练基地这看到他的车了。那就好，我以为你出什么事儿了呢。你可是从来都不关心外人的。好了好了，有车来了！哎，不行，我走了。哎，不行，要是被人看见了，那我家里不就知道了吗？再待会儿，2分钟，好吗？别闹！像你一定要好好的。六哥，你怎么还没走呢？有点事，你帮我叫一下女子酒球的负责人。哦，好。你们先去会议室吧。六哥拜拜。六哥拜拜。玲玲姐，六哥有事找你。那你们聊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好好训练。好。找我有事儿？那个江阳最近怎么样？江阳的事你问我？我这不看你开他的车过来吗？想起很久没见你了，问一嘴。咱俩前几天刚在机场见过，忘了。你真有事找我？有啊。说。为我妹跟林阳的事情。他俩不是挺好的吗？小果的妈妈是那场比赛的裁判，她对林阳的印象不好。后来贺老为她求情，想让竞赛时间短一点。这下可不好办了。你对你们东兴城的那几个兄弟倒是挺上心啊。废话，难不成对你上心？行了，你说的我知道了，下次再细聊吧。哎，江阳车借你的，他开什么？不是你老关心他车干什么？你该不会是觉得我和江阳有什么吧？那倒不至于。你看不上他？那可不好说。江阳怎么说也是东兴城的老大。跟你比也不差呀，琳琳。不跟你说了，忙去了。哎，你回去路上慢点，尤其是高速。好，知道了。比赛加油！我会的。勉为其难的祝你在国土上赢我哥一回。那也要看他的本事。哥，我进去了。好好训练。好。车不错，
送我一程。你没开车来吗？刚看见你们，我让司机把车开回去了。有司机还要送我车？顺便上你那坐坐。哎，来了。玲玲姐，收拾好了吗？我刚收拾完。哎，你室友不在，她去隔壁宿舍。这个是新出来的训练计划，你一份儿，他一份儿。哦，等他回来了，记得跟他说，让他看一下啊。还有个事儿想跟你说说。哦，好，你坐我这儿吧。什么事儿？也不是什么大事儿，你跟顿挫。哦，我们还处于保密阶段。理解。就是你哥刚跟我说顿挫为了得到你家人的认可，还得过五关斩六将。哦，对。而且我也觉得，如果谈恋爱这个事情被大家一直议论的话，不利于我们训练嘛。你刚刚说跟我哥见到了是吧？我哥刚才过来了。看见了。行了，明天还有训练，你早点休息吧。我先回去了。好，那明天见。明天见。拜拜，快睡吧。晚安。林阳，我问你个事儿呗。你说。我就是想问你啊，玲玲姐除了我哥之外，还喜欢过别人吗？没。对呀，特地停车回消息，谁呀？还能是谁啊？打听你和你前女友呢。早分了。打听什么？开车。好了，我要停车，你先上去吧。3楼，江阳在。江阳也在。那我不去了，你送我回北城。怎么，你俩吵架了？我从来不跟别人吵架。行了，赶紧去吧，再听我这违章了，快点。哎呦，来的这么巧啊，赶上一口解馋呢。10点之后我是不吃东西的。保持身材啊，都那么帅。站岗呢？什么情况？今天这北城的老大不知道受谁气了啊！我就是不想吃东西而已。哎，那会儿在赫尔半夜一起喝酒吃东西，没他吗？喝酒就算了，马上比赛了，禁酒1个月，喝点饮料吧。哎，
咱们两家最近成绩差不多吧？没得罪你吧？要不是我们家的小朋友最近状态不好，你们东新城是不可能追上来的。口气不小。当年叔叔带老北城，口气也没你那么大。多大岁数了还斗嘴？要我牵你过去是吗？谢谢。哎，对了，我看琳琳刚刚开你车去的，她车不是坏了吗？对啊，刚修好，他跟我借就给他开了。你都没检查检查就让他开高速啊？你俩一块回来的？我懂了。干嘛？不要。你是不是看琳琳开我车，开始胡思乱想？琳琳和我认识10多年了，要好早好轮得到你。告诉他，我下午干嘛去了？下午相亲去了他。说中午。有完没完？你是不是还喜欢琳琳？一看就喜欢。来，你也看一眼。不是看过了吗？还有什么好看的？这毕竟不是小事儿，多看几眼。还是那意思啊，我出大头，你出小头。亲兄弟明算账。我和你之间不比一个妈生的要亲吗？那更得明算账了。都是成年人了，道理你也懂。好朋友不碰钱，碰钱不做好朋友。不一样了，你小子真不一样了啊！几分？7分，多少钱？我刚回国，购房流程什么的还不太熟悉，你多操心，让他们早点交房。明白。还有，在过户之前，尽量别让老师知道了。都说人生可待，实则岁月无情。人只有在尽孝的时候，才知道时间过得有多快。要是我能早点回来，至少这房子能早买几年。这是要结婚了吗？啊，忽然买房子啊？翻到最后一页，回去让师娘签个字，先别告诉老师。这是我们6个徒弟一起凑钱买的，给老师买的。能不这么开玩笑吗？我爸一定不会要的啊！姐，你先等我说完。师兄们没赶上好时候，行业没发展起来就退业，
我和林一阳运气好啊，赶上好时候了。这房子是我和林一阳一人一半付清买的，师兄们没掏钱，但做了见证。我们俩能赚，小事情。你和小六呢，确实发展好，但是你们赚的是你们自己的，真的没必要送我爸这个。哎，这个可是小六提的啊，但他也说了，送这个呢虽然俗气，但实在啊。俗气你就给我拿回去。姐，我还没说话。你让不让我把话说完啦？我爸都什么岁数了，早不看重这些了。他想小六，知道吗？知道。所以你与其拿这个给我，不如劝小六回家看看。那小子有自己的想法，说不定他想拿下这次的冠军，风风光光的回家呢。没带教练？嗯。第一场就碰上孟小冬，感觉如何？还可以。这两天，家里人一直在聊你。聊什么？我姨妈很死板，和贺老差不多。什么成王败寇，在她那里行不通。很正常。总不能因为我现在世界排名高了，闯出名堂了，就对我突然改观，认为成功了就是一个好人。这我也不行。我相信赛场上胜者为王，但不喜欢社会上那些。一样。想让大家对自己改观，靠说漂亮话是没用的。聪明人会观察身边人怎么做，而不是听人怎么说。你明白就好。